农地想要吞土就爱申请，不过这程序较严格、较特地。森林道设置的业者甲农民怪讲，会当免钱替因吞土，不过事实上是违法偷倒有毒的土头，害无辜的农民土地被列管，无法度买卖，无法度过户。议员是要求管府爱想办法避免农民阁被骗到零度西。按照管府表示，会透过立委协助修法，予申请吞土的流程会当阁较简单。违法乱倒废弃物，去年云林以上非法案件有131件，其中70%是农保用地、用上用地，主因就是花填土流程耗时，不法业者拍着俗免费填土，导致农民被骗，因此农地被倒引建废弃物不良土方。我倒错啦。安怎讲？因为讲伊家己有家己比如咧吞土，啊无阮无法倒。所以衍生有这个不孝的业者啊，假借填土之后啊，那把这个农地挖深，然后再倾倒有毒的、有害的废弃物。那如果没有土的话，那即使他土有含有少量的这个砂石，那也一样会被列为这个不容许的这个范围里面。有议员表示，根据阮县内接到真侪订正案，因为农地被列管后，因先进行税务买卖等问题，要求阮县府农业处提出便民的措施，协助农民解决问题。各表面农地各被污染，这个部分呢，导致很多违规事件的发生。经农业部的函示，这个部分是无法事后申请，甚至于要必须要恢复原貌，也造成农民许多的困扰。这部分宜宁县政府希望农业部能够进行法规的调试。那主要是将向立委订正，让农民有生活管道。毛议员就讲，农民若要回填土方，申请的流程和检核文件复杂。导致农民为着方便，被不好业者趁着机会倒不良土方，希望农业处会当提出便民的规范，降低小型的案件阁发生。记者杨文立报道。